听说小冬瓜市场其实平常是很忙碌的哦，然后就是久站啊、久坐都会哦。这个腰部这边哦，这个结块很大块，还有这里，好，这里也是，很好，收到哦。身体密码我们已经找到了。这是因为久坐吗？久坐久站也会哦，因为这是我们的就是属于臀部髋关节站立的地方。哦，站久了，这个属于臀大、臀中、臀小肌，哦，这边会比较紧绷，哦，甚至可能有会粘连的现象。那粘连它会拉扯，哦，有一些粘连比较厉害，甚至走路走多这边都会觉得紧紧的。